一切菩萨戒本和尚慈悲，周围比丘大德尼斯大姐沙弥居士，大家早安。请翻开本次90页，总页在102页。102页，我们在上一堂课讲到了藏精进度，第一条的染心一众戒。那么以贪求弟子的公事呢，平常啊为自己来服劳役啊而摄受徒众，哦，这是有过失的。在《一教经》当中呢，说到，譬如大树种了橘子，则有枯折之患。这个呢，就好像大的树一样啊，上头栖息很多的鸟类，那么久了，这个鸟，在树上太多了。那么会走取这个树芽，所以啊，这个树啊，慢慢呢、啊、有枯萎、有折断的情况啊。就讲到呢，贪着这个外在的境界、徒众的这个过患，也是障碍修道的。那么接着呢，要讲的是心恶的无违犯。倒数第三行，无为患。接着，无为患者，不贪共事，无爱染心，管欲徒众。这是说明了不犯开眼的情形。这不贪共事，无爱染心。这意思就是说呢，作为弟子的，有位师长供给奉事服劳的这一种义务，而作为师长的，既然呢以佛法来摄受教导啊、这个弟子，那么日常的杂物自然啊、有徒众呢为他来代劳清理，这也合乎于事理的正常的情况。那么如此呢，师长以佛法来摄取徒众，既然呢不是专门为了贪着弟子的供给奉事呢，自然也就没有世俗上的好恶爱憎之心，没有厚此薄彼的这一种心态啊，能够以平等心呢来教导这个弟子们。如是呢，用这一种没有爱染的心来管理领导徒众，而得到徒众们的供给奉事服劳的话呢，这种情形那就不明犯戒了，是开始开眼的情形。好，以上呢将第一条戒说过，接着呢根二的单着睡眠戒，这也是障碍啊精进的，障碍染着于睡眠，没什么事啊，就是想睡觉，那菩萨戒啊，这个睡眠是有时间性的，非时非量都是不可以啊、有障碍修道。单着睡眠呢，就是障碍我们的精进。讲到这个睡眠，在天经菩萨的一教经论当中呢，讲到说睡眠从三方面的因缘所产生的，第一个从饮食所升起的，
异界的众生呢有饮食，所以啊必得要有睡眠。异界的包含人啊，还有六欲天都一样的。人道上面的异界的天人，他也需要饮食，只是他的饮食是自然的，自然的，不假经营造作，自然的饮食。那有饮食，当然呢就会有睡眠，有睡眠的问题。往上的色界天，从初禅以上的，以禅意为始，在禅定当中呢，享受三昧乐，所以啊，他就不需要有睡眠的情况。这是第一点，从饮食所升起的，有饮食就有睡眠。第二呢，从识解所生的识解。也就是说呢，一天二十四小时啊，白天当然呢太阳高照哦，这个是一个正常的工作啦，啊，造作种种的事情啦。但是呢，一到了晚上天黑了，天黑了就想睡觉了，这是一种很自然的习惯性，天黑就想睡，这是从识解所升起的。但呢，这种习惯呢也是可以调整的，可以调整哦，早睡，晚睡，哦，这个是一个人呢，这个生理方面呢，身体方面呢，不太一样，但是呢，从这个身体的结构来讲啊，这个经络的这个运行呢，太晚睡，对身体是不是很好的，不是很好。所以啊，古人呢都是早睡早起来用功，这样是会比较好一点。那所以啊，晚睡晚起不如养成啊早睡早起。就好像说呢，从识解所升起的午休这一方面来讲啊，国外啊是不睡午觉的，我们到国外去啊，我们睡午觉，人家感觉我们很奇怪，吃饱饭啊，中午要休息，他们都不休息的。这个呢跟气候也有关系的，也有关系。我们湿热的地方啊，身体啊笨重，就需要休息。大陆型的气候非常的干燥啊，这个身体比较清爽啊，睡眠呢就比较少一点啊，这也是有差别。这是第二点呢，从识解所升起的啊，识解所升起，天黑了就想睡觉了，所以啊，睡觉是黑暗相。当我们昏沉来的时候，内心呢是黑暗的，接着就产生了这个度孤，就是睡眠这个问题出来。再来第三呢，从心所升起的，心就指烦恼，内心的烦恼。正果的圣人呢，永远灭除绵浮在八十天当中的烦恼种子，所以啊，断除了从心所升起的睡眠。然而呢，圣人他也不断呢由饮食、由食节所产生的睡眠，所以啊，圣人像呢季解脱的阿罗汉，他有禅定，入定的时候不需要睡眠呢，要平常的时候他也要休息一下的，因为有饮食，食节上的问题。就这个睡眠，除了入定，入定的时候就没有。那《欧含经》当中呢，讲到了佛陀说呢，他自己也有睡眠的情况。佛陀睡眠，那佛陀是怎么睡眠呢？佛陀呢，白天呢是不睡的，
夜间也不睡的。那什么时候睡呢？就是天要亮的时候，佛陀呢到外面去经行，经行一会儿，然后呢回到疗房啊，稍稍躺一下，躺一下呢也没有睡，就躺一下调一下，调一下。诸位学习比丘戒啊，有没有记得啊？那些比丘，那些婆罗比丘哦，他当侍者，就是三星比丘啊，当侍者。侍者呢，就是晚上一直进行进行进行，快要天亮的。这个诸佛的常法，佛陀在经行啊，侍者要站在那个经行道头，不可以睡的哦。结果呢，佛陀不睡了，他站得不耐烦了，他在披一个兽皮来吓佛啊，沙门，我是鬼，赶快进去睡。哎，这样的意思，他太累了啊，佛陀不睡他不行。接着佛陀呵斥他了，你这个愚痴的人呢，也真的很笨的，还吓我哈。后来呢，天亮之后呢，佛陀即有大众生而自戒哈。那我们就知道，佛陀其实晚上他也不睡的，人家也不睡。那什么时候睡呢？就夏天天气非常热的时候，非常热。为了调身的缘故啊，就睡一下，睡一下，是这样睡的。所以睡的也是很少。天气太热的时候，我们看历上啊，世尊天气非常热的时候怎么样呢？消暑呢，跳到河里面去沐浴啊，沐浴，真的太热了哦。我们印度没有住过哦，我们去都是那个天气比较还没热的时候去的啊，真的热的时候我们是受不了的哦。所以印度人都是黑黑的哦，那很自然的现象哈。那这一条戒啊，是说我们凡夫呢没有得禅定的，由于啊不能够精进用功啊，懒惰懈怠，爱早睡眠，不是睡眠的时候呢而睡觉，这是要换戒的。我们看这个底下的分科，心一。有为患，有为患。若诸菩萨安住菩萨境界立于，懒惰懈怠，贪睡眠乐，以乐啊，卧乐以乐，非死非量，是名有患。有所为业，是然为患。这第二条，单着睡眠戒，在偈文当中呢有犯跟不犯，幻想当中呢唯独说明然为犯的情形。若知菩萨安住菩萨境界律仪，说呢住戒的菩萨，因为啊懒惰懈怠为因。这个懒惰懈怠啊，也就是说对于诸多的善法以及啊所应该造作的事业，不能够精勤努力的去修习它，而且呢单睡眠乐卧乐以乐，单愁呢睡眠啊，睡眠之乐，感觉睡觉很好啊，非常的快乐啊，或者是卧乐厌卧是的，躺着也是舒服的啊，躺着，或者呢斜倚为乐啊，就斜边呢靠着倚靠着，那感觉这样非常的快乐。这个懒惰懈怠，懒惰懈怠的情形啊，那这个呢？我们呢就讲一个故事。
在《大智度论》当中呢，讲到有一个比丘呢，住在阿兰的极静处当中呢，用功修行啊。那他坐禅，坐一坐啊，升起了懈怠心，单着于睡眠呢。这森林当中呢，有神。这个鬼神呢是佛弟子，看了这个比丘呢懈怠了，单着睡眠呢，就入了一个死尸的骨头当中去了，一面跳一面唱，来到了比丘的地方，就说这个寄送呢，就说：“临终小比丘，何以生懈慧？坐来若不畏，夜护如是来。”说临终呢，这个小比丘，你要好好用功啊！为什么升起懈怠，荒废了道业了呢？哎，我现在白天来了，你假使不怕的话，晚上我还要来。好，这比丘呢，看到了这个死尸啊，一面跳一面唱歌啊，很可怕的，好，就赶快坐起来。修禅呢，内心当中呢思维法义啊用功，但是呢到了中夜的时候，哎呀太累了，又睡着了。睡了这个时候呢，这个神呢鬼神又来了，他就现出了四个头，口里头冒火啊，这个牙齿啊爪啊如同剑一样，眼睛呢赤色如同火焰。就回头告诉了这一些小鬼，就说了：“来，把这个懈怠比丘抓起来，这个地方不应该懈怠的，怎么懈怠呢？”当时这比丘呢非常的害怕，就起来坐着啊，思维法义，不敢睡觉啊，专精的念法，不敢打妄想啊。结果呢，结果这样用功就断了见识后了。得到阿罗汉啊，这个不可以懈怠啊，要精进啊，努力啊，才能够成就道果的啊。那慧时慧量，所谓的慧时慧量，不应该睡眠以后休息的时候而去睡眠以后，不是这个时间可以睡眠以后的，这个叫非时啊，非时。那慧量呢，睡眠以后呢，原来是为了休息啊，恢复体力，消除疲劳啊，但是应该啊要了知节量啊，要节量。在一切四谛论当中呢，将夜间呢分成四个段落。我们平常讲了坐三十夜三十，那论里头把夜间分成四个段落，每一个段落啊三个小时啊，初夜就是下午的六点啊到九点，这是初夜。中夜啊就是有两个段落，就是六个小时，九点到凌晨的三点，这是中夜。后夜呢是凌晨的三点到六点。用功修道的人呢，中夜可以休息，那是六个小时咯，够了啊。用功修行呢，就只能中夜休息，初夜后夜。应该提起精神呢，加工用行的，加工用行。智者大师呢，天台啊，二十五方便讲到啊，这调伏式啊，调伏式，你修习禅定啊，前面有方便的，这一些啊调好了才能正修。前方便当中啊，调伏式，调饮食，调睡眠。调身、调息、
调心啊，这五脏四情。那调饮食、调睡眠，饮食跟睡眠要调，因为啊，我们的意界的果报体需要饮食，所以啊，它要睡眠的。啊，如果你不睡觉，就一直这样用功啊，最后面身体它也堪可不了，支撑不了了，啊，除非你用功相应的气入了，啊，把这个睡眠盖给对治了。但是呢，不容易的，啊，不容易，啊，需要有禅定的时候才可以的，不然呢，还是需要休息，只能够说呢，慢慢的减少，啊，慢慢减少，嗯。但是饮食跟睡眠呢，有很大的关系呀，所以啊，智者大师呢强调要挑饮食，饮食是不对的，你在坐禅当中呢。有时候是掉局，有时候容易啊昏沉的，哦，吃太饱也不行啊，身饱气急，身饱气急啊，那个坐不住的，坐不住，吃太少，身体虚弱，啊，身体虚弱，那也不行，容易打妄想啊，想吃的啦，肚子饿了没气力啊，打妄想。吃的饱饱的去做了，肯定要昏沉了，哦，所有的血液都跑到胃部去消化了，脑部缺氧，哦，就容易昏沉了。所以啊，饮食跟睡眠有很大的关系，很大关系。那这个睡眠呢，要减少，嗯，睡眠要减少，嗯，所以主要呢，白天呢用功呢。要有精神，以这个为标准，哦，不能说呢晚上啊睡得很少，那白天呢，支撑不了，哦，正念呢不足，那这样就不对了。人家白天在用功，你在睡觉；人家晚上睡觉，你在用功，哦，这个就一种颠倒了，哦，所以这个呢是要调的，是要调。这里所讲呢，但应知节量，哦，应该知道节量。假使超过呢，必须休息的量啊，时间太长了，而耽着于睡眠，以卧啊卧以之乐，啊，躺一躺也好，哦，这个也不好。这样呢，就是呢，浪费光阴呢，虚度时日。平常的人说呢，说一天呢休息八个小时，一天二十四小时，休息八个小时，去掉三分之一，一个人活到六十岁，有二十年是在睡觉的，这样算起来很可怕，哦，时间浪费很多在睡眠当中，哦，所以也不见得一定是这样，只要你的身体啊堪可，足够白天的应用，哦，体力够了。也就可以了，因为睡眠本身是一种盖，烦恼相啊，一种盖，盖护啊，我们的真的本性不能够显化出来。那这个睡太多了，叫做非量，叫非量。而菩萨呢，应当呢休息，觉悟一切。现在反而呢，放纵身心，将光阴消逝在这个昏沉睡眠当中啊，哦，所以啊，对于菩萨界来讲是有患，是有所违业啊，是属于燃为患，是燃为患的情形。接着我们再看着心乐的，无为患。无为患者，若遭疾病，若无气力，行路疲弊，若为断臂升起药意，广说一切如前因子，说明呢，不患开言当中呢有三个因缘，
就是说呢，假使若遭疾病，假使遭受疾病，就生病了，生病的体力差嘛，就没办法控制的，他需要长时间呢，睡卧休息，那体力才够。因此呢，而非时，不是睡觉的时候而睡觉了，非量，所以睡眠的时间会长了一些，有病嘛，这种情况呢是不患。这个病人呢是开眼的，病人是开眼。再来呢，第二呢，若无气力，行路疲弊。就是说呢，或者行路，你走远路，走远路呢，身体疲惫啊，困顿，这个弊啊叫困顿。那为了调身呢，因为身体没有气力了嘛，为了调身呢，非时非量，这是不患。那这个第二个，这里讲啊，因为讲义里面讲，这个两个合起来两句啊是一个圆，根据后面来说，后面的借条里面，其实它也可以分成两个，若无气力是一个，就是说呢，要是病啊刚刚好了，病刚好，体力还是不行，没有气力，这个还在调的时候，非时非量也不换。另外一个行路疲弊，单独的，因为你走远路啊，身体啊疲惫困顿啊，有时候呢，这个走远路或者出远门回来呀，时间呢超过了，白天呢调一调，调一调，这是不换的，不换。再来，若为断笔升起药浴，广说一切如前应之。就是说，或者是初学的人，为了断除这个睡眠，这个睡眠盖，而升起药浴，升起药浴，欢喜好药，对治的心，要对治这个烦恼。广说一切如前应之，就是说呢，花勤精进，色彼对治，虽勤则恶，而为蒙利性或所蔽，受其现行。就花勤呢，花起精勤呢，精进啊，彻勤精进啊，说是这种对治啊睡眠的方法。虽然精勤呢，要遮断遏止它，然而呢，被蒙利的性或这个无始劫以来所侵袭的这个睡眠呢，这种习惯性呢所护庇的，受的现象啊，还是经常呢会有这个发生这个问题啊，发生这个问题。那初学后的人，一天24小时啊，我们对时间呢应该要掌握。最初的时候呢，我们都应该排功课，给自己排功课。就是时间方面呢，配合你日常的生活，你可能要上班，你想要做事情，那我们身段里面可能要有执事，你要处理一些事情，我们应该排，把时间呢排好，什么时候用什么功啊，大略啊分配一下。这样啊，你才能够掌握时间，不至于啊，这个一下子一天呢又过去了，但呢一天过去了，也不知道自己用了什么功，稍稍不注意啊，时间呢就无声无息的空过了。这个修行这一桩事啊，是应该啊要调的，要调。不急不缓，猛暴型的，今天非常的用功啊，都不睡觉，身体啊受不了了，后面啊几天啊就影响很大了。在四分律当中呢，讲到一位叫做索罗那比丘，
生起力当中呢，叫做了20亿的童子。那么这20亿的童子，20亿啊，就是说他的家财万贯啊，有20亿，他舍弃了出家修道。他的福报非常大，91劫当中呢，未曾脚啊，未曾踏到地的，生下来脚底啊就有金色的毛4寸，他不曾踏过地上的。后来啊，因为世尊的德恨呢感召，他发心出家修行呢，出家修行。那出家之后呢？他就精进的用功呢，在狮驼林当中呢来回的经行，不休息的，结果呢，这个脚底啊，因为经行啊摩擦，到最后脚底破了，血流出来了，整个经行道都是血。这时候呢，佛看到了，明知而故问啊，说比丘，这是谁经行的地方啊？怎么都是血呢？这比丘呢就回答说呢，是20亿童子啊经行的地方。怎么样的用功？佛陀就告诉诸比丘说了，是宿奴20亿童子。假使他精进的这样经行呢，这个须弥山呢碎为粉尘呢，他还是不能得到的。何况啊，只伤了这个皮。当时呢，这20亿的童子啊，听闻世尊这么说啊，他到了一个空寂处，结跏趺坐啊，他坐下来，他就想啊，声闻佛陀的声闻弟子当中呢，能够精进不懈怠的，没有人超过我。然而呢，世尊刚刚说呢，我这样用功啊，不能证得阿罗汉道。那这样的话，我不如啊，舍家还俗去了。我有家财万贯呐、啊，我做出功德，我供养佛，还有比丘僧呢，我修习种种的福德，还比较好啊。我出家不能证得圣道，出家做什么？这个时候呢，世尊啊知道他的起心动念呢，气生必请，从虚空当中而来啦，现出在他的面前。佛陀就说啦，比丘，我现在问你呀、啊、你随我所问啊，那你来回答。说啦，你原本在家的时候呢会不会弹琴啊？回答说，世尊，我会弹琴。那好啊，我问你，如果这个弦琴的弦要调得太紧了，这声音怎么样呢？好不好听呢？佛也是真的声音不好听啊。佛陀又问呢，假使这个琴弦调得太松了，这个声音好不好听呢？说世尊，这声音也不好听，太松了，弹不出声音来了。佛陀又说了，说比丘，假使这个琴弦呢调得不急不缓，那声音怎么样呢？哦，世尊，这声音太好听了，非常好。佛陀就说了，说呢，我们呢修道修行道业啊，我们呢精进太过了，内心当中生烦恼。什么烦恼啊？你调动太急了，心呢就高举调动了，就像阿难尊者一样呢，被刺激了，人家呢阿罗汉都在结集三藏啊，你怎么没有参加？你是侍者啊，你没有证得阿罗汉啊，你还不赶快断烦恼证阿罗汉啊、他就开始努力精进的用功啊，但是怎么用功就是没办法断了这个失火啊。后来呀、啊、他就想要暂时的止息呀、啊、休息一下，所以正准备啊要躺下去啊，人半躺的时候啊还没碰到啊头还没碰到枕头
忽然之间呢，三界的生活断除了，成就阿罗汉了。可见太过了，那内心呢就是调举调动。但是呢，精进心要太松缓了，懈怠了这个心以为升起的烦恼相啊，懈怠也不行的，要不急不缓，内心呢沉静，然而呢照悟明朗。所以这个修行用功要挑，我们呢不能放纵自己啊，放纵自己非死非量不够精进呢，这个没办法累积功德相的资粮，没办法累积啊，这个修道就不行但是要太急了，那会调举心，容易调举，所以要挑这里所讲的广受一切如前因此就广泛说明一切呢开眼的情况，如前面的第二条贪求名利界当中呢无为患的情形我们应当了之这是不患的不患。好，接着我们再说明呢根山的西坛气石界这个西坛西就是白白浪费的白白浪费口舌啊，谈说世间的事情，而弃舍了大好修行的时间，把时间都浪费在谈论一些呢世俗的事，没有利益修行的事。在《一切世谛论》当中讲到啊，讲那个国王论、饮食论、道戒论种种无益的之论，浪费啊大好的光阴呢。对修道来说呢是障碍我们精进的因此呢在菩萨界当中呢它是构成犯戒的情形之下呢分成两颗心一有为患又分成两颗任意然为患我们看戒文若诸菩萨安住菩萨境界立于怀爱染心谈说世事吸气时日是名有患有所为业是然为患最主要是爱染心贪爱啊然后执着于喜欢呢、讲这世间的事情这第三条西坛气石界在戒文当中呢分成有患跟不患患当中有然为患跟非然为患首先说明了然为患的情形若诸菩萨安住菩萨境界立于说呢住戒的菩萨假使呢怀爱染心怀着呢贪爱染着这个爱着于什么呢就是喜欢呢处在啊人多杂乱的地方谈说呢世间呢种种的事情大家在一起啊不是讨论佛法啦而是说一些啊跟修行无关呢世俗的杂事就如同呢国王论道劫论饮食论衣服论乃至呢淫荡呢街区就是马路消息小说啦故事等等的一切的言论那因此呢将大好的光阴呢都消磨在闲谈杂话当中呢而不能够呢自立将所有的精神时间投入到修习一切的善法以及利益有情的事情上当然呢偶尔谈说世事
哦，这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呢，文当中讲到怀爱染心，怀者啊，贪爱啊，染着的心，就是喜欢呢讲这些世俗的杂话，哦，讲这些啊人我是非啊。换句话说呢，群居终日啊，言不及义。这话题一打开啊，就忘了收场了，哦，那这样呢，就虚气时日啊。我们学佛呢，生口意三业啊，三业当中呢，口业不容易所持。所以古人讲啊，处众啊要慎言，要慎言。大家在一起啊，应该讨论呢彼此学佛的心得，互相的确立修行，这样呢就能够增上彼此的道业。如果不是这样呢，而是谈说呢世俗的事情，浪费光阴呢，而没有利益自己，也没有利益对方呢，那这个呢就要换菩萨戒了。所以啊，是染尾换对手忏的。那这一条戒啊，吸气时日障碍我们精进呢，啊，这是一个道理，障碍我们精进。另外呢，就是说因为你喜欢呢说一些世俗没有意义的事情，这个讲这一些的话，前六世的造作，偶然也是啊，就心习不好的种子啊，的将来啊的缘不好。再来，谈论当中呢，难免会有讲到人我是非的问题，这个呢就容易啊犯了口业的过失，妄言欺良舌恶口，所以啊，《格言别集》当中说到，就修己以清心为要，涉世以圣言为先。修持自己以清心为要，清心。但涉世的话呢，所以啊，世俗当中呢，以圣言为先，讲话要注意，在大众当中呢，最要紧要谨慎你的言语。很多的是非啊，都是因为啊讲话所引起的。如果不能够自己约束的话，不单呢浪费时间呢，就是说呢更会产生很多的过失，造口业，为自己啊种下障道的因缘，那这呢觉得更不好了，有障道的因缘。好，接着我们再看着任恶的会难为患，若有妄念吸气时日，是名有患，有所违业，会难为患。就是说呢，假使由于一时妄思正念而来谈说呢世俗的事情，不是呢像前面所讲的怀爱染心，不是不是以一种呢喜爱啊贪爱啊染着的心来讲的，所以呢情况不一样啊，是因为妄念呢，妄思的正念，一时之间的，如此这样呢吸气时日啊，对于菩萨戒来讲也是有所违患，然而当中呢会染违患，不是染污心啊所患的，这也应该啊要择心忏啊，这心忏。接着心乐的无为患啊，无为患，无为患者见他谈说互比异故，安置正念，虚疑而听，若是稀奇，或暂问他，或答他问，无所为患。这是呢说明不换，就是开言当中呢有两个因缘。第一，见他谈所互比异故，
安住正念呢，蓄意而停。也就是说呢，看到啊，他就是道友，同参道友在谈说世事，为了江户，就是互念他的心意，就如同说呢，我们有事情找对方商量嘛，但是来了，哎，刚好遇到了他跟其他的人呢、在谈事情，既然来了嘛，也不好意思，马上掉头就走了，又不好打断了他们的话题，所以呢，为了护念他们呢的心意，使令他呢不生起这个闲者懊恼，所以啊，自己那就安住正念。安住正念正知啊，蓄意而听，蓄意就是片刻暂时之间呢、而来听，这种情况啊就不换啊，不换。再来第二呢，若是稀奇啊，假使呢这个事情呢是非常的稀奇，在世间上呢少见到的啊，不知呢它的所以然呢。就好像说呢，现在的时候国际之间呢发生的这一些的灾难，事情发生的原因呢，我们也不晓得，这一种情况啊，而暂问他，或者你暂问他，暂时呢请问他人，或者某人啊某一方面呢，你的知识非常的丰富，他人呢来请问你。而你自己啊暂时的回答他所问的，借这个机会啊引导他慢慢呢能够趋向于佛法，这种情形那也是不换的不换。好，那以上呢这一条戒说过，也就是呢这个藏精进度，几世的藏精进度啊，我们呢大略加以说明过，有三条戒。接着要说明的即有藏禅定度，那藏禅定度呢，这个呢我们就要请诸位先看着户表八之五总页，在27页补充讲表的27页，27页，第五禅定度当中呢，也分成禅定的自性，还有禅定的差别来加以说明。首先呢，第一。禅定的自性，于随意妙善所言，心一净性，心正安住。菩提道次第列论说呢，对于任何一个随着任何一个妙善所言，微妙善好的这个所言境，这个心呢能够安住在这一个境界上呢，而作为他的体性，心正安住，内心当中呢正直，不昏沉，不散乱的安住在所缘当中，这是禅定的自性。那么所谓的禅定叫思维修，思维修也称作静虑，静虑。那我们呢，没有修禅定之前呢，内心是攀岩散乱的，就像呢猴子一样啊，在树上啊跳来跳去的，叫心猿意马。为了啊调伏内心的散乱呢、跟攀岩，我们呢就选择了一个妙善的所缘，
就如同说呢，你人在习熟悉，或者是念佛，那么人在佛号上，或者你持咒，人在咒语，守住所言，心一净性。这个心一净性呢，就是修习禅定的因相。因地啊，能够一心呢安住在一个善的所缘境，作为它的体性。那么心一净性的相续的安住，接着就能够达到心正安住。这是禅定的果相，正就是平正。也就是说呢，心在所缘境上头能够不昏沉、不散乱的相续的安住，那么达到了明了而寂静，寂静而明了，明了就是不昏沉，寂静呢就是呢不散乱、不掉举。在所缘境当中，所谓的明静而住，明静而住，这是禅定的体性。那佛弟子为什么要修习禅定呢？《一教经》当中呢讲到啊，说呢，汝等比丘若摄心者，心则在定，心在定故，能知世间生灭法相。是故汝等常当精勤修习出定，若得定者，心则不散。譬如洗水之家，散之提堂。行者亦尔，为智慧水故，善就禅定，令不落失，是名为定。这一教经当中呢，世尊呢讲到这禅定的功德，说到禅定的功德，为智慧水故，水故呢善就禅定，令不落失，就说明呢佛弟子是为了开发这个般若妙慧、无漏的智慧呢而修习禅定。大智度论当中呢说到，说呢散乱心当中的智慧啊也是这样的，假使没有禅定的净室，将禅定啊比喻一个极静的房室，虽然有智慧啊，但是它的作用啊不完全啊。智慧啊就比喻像这个蜡烛的光明，你蜡烛的光明呢没有把它拿到净室啊，一个封闭的房子里面去啊，在外面有风吹啊，虽然它能照，但是作用不完全，不完全。得禅定的话，真实的智慧啊能够发生呢、因为啊禅定清净的缘故啊，智慧也清净。就譬如我们在点灯，这个灯柱啊要清净，它燃上来的光明就清净，所以因此的缘故啊，想要得到清净的智慧，我来修习这个禅定，这是我们佛弟子修习禅定的目的，跟外道不一样的。外道为修习禅定得三昧乐而修习禅定，为爱着于三昧乐啊，所以啊不得解脱，不得解脱的。好，接着我们再看着禅定的差别。问也，云何菩萨净立波罗蜜多种性相？问的意思就是说呢，什么是菩萨成就呢净立禅定波罗蜜多种性的相貌呢？底下的文呢分成两个大科，这两个大段。第一个大段当中又分成啊两个小段。首先说明啊，
这个内在的习性，然后第二段呢，在说明外在的相貌。现在这一出啊，第一段讲内在的习性，为诸菩萨性以法义，能生思维，无多散乱。意思是说呢，这个菩萨性以法义啊，他想要呢，让自己的生命体有所增上啊。平常呢，他认真的学习佛法，所以啊，在习性上呢，他对于这个法义呢，无论是业果的道理，或者是诸法实相呢，真如的道理，他都很用心的体会。因此啊，他这一念心呢，跟法接触的时候呢，有两种情形啊。底下讲，能生思维，无多散乱。我们先说明后面这一句，无多散乱。也就是说呢，他的内心当中没有太多的散乱，他有一种极静的力量。平常呢，他是少欲知足，不喜欢攀岩的。那遇到事情的时候呢，他很快啊，能够把心给静下来，无多散乱。再来呢，其次呢，能生思维，就是说呢，他不但呢，内心呢无多散乱呢，而且还有很强的明了性。这第六意识的明了性很强，能够呢在法义当中呢做种种的思辨，不是一种安顿的情形，不是。也就是说呢，这个人内心有堪能性，他呢修习佛法的功能呢特别强，思维法义的时候呢，能够把法义啊这道理转成了内心当中的光明智慧，为什么呢？主要的就是他多生多劫对于华义的串习，他是能生思维，无多散乱。这个呢，是他内性内在的习性，本身呢有禅定的这一种种性的意思，修习禅定的种性。接着呢，第二段呢，在说明了外在的相貌。那底下呢，又分成了两个段落，两个段落。我们再看的，底下呢，说若见、若闻、阿念若处、三言临所、边际恶句，人不暇习。离恶众生，随身淹没，变生四念，四处安乐，出离远离，常于出离及远离所深深爱慕。若见若闻，阿念若处，或者他自己看到，或者听人家说，阿念若处有个极静处。特别的殊胜，特别的极静，什么样呢？叫做极静处呢？它的三言临所，三言就是在很险峻的高山上，或者是山林，这个所就是水边，水边，边际卧具。这里头呢有三点呢，第一个就是这个处所是在险峻的高山上，或者是山林水边啊，山林或者水边啊，生活的条件呢、边际恶际，就生活的条件比较清苦一点啊，但是非常的极静啊，人不暇习啊，
一般人呢不会来的，所以他没有人车吵杂的这个声音。又者，阿兰德处啊离村庄是有一点距离的，有一点距离哈，所以啊远处啊才有住家，这个住家离得比较远一点，住的离恶众生，没有这种放逸的人。这样讲来啊，这个环境啊非常好啊，随顺应默啊，条件很好，能够随顺我们在这个地方愿坐默然，就是修禅，修禅。所以啊，他了解了之后呢，变生四念，就升起这样的想念哦，四处安乐哦，这个地方特别的寂静，特别的安乐啊，出离远离。这个出离，第一个出离是讲色身。啊，色身当中不受吵杂的干扰。再来第二个远离，就内心当中呢能够远离种种的妄想杂念，因为没有这一些外缘呢，特别好啊，心念它也跟着寂静下来了啊，寂静下来好啊，常以出离及远离所。这个菩萨呢，虽然呢一时之间呢还不能去啊，但是呢他的内心当中经常的对于这个出离及远离所，对于身心呢不受干扰啊，内心当中能够远离种种的妄念，这一种那么好的地方呢，能够随着你身心极住的处极静的触手呢，深深的爱慕啊，非常的欢喜。那我们就可以了知，他过去生也是欢喜修习禅定的，修习禅定，所以他喜欢寂静处，不喜欢热闹的地方。有人呢，到了没有人的地方呢，他就太寂寞了，慌了，住不下了，他一定要到有人的地方去了，那是不一样的。所以啊，他是过去生欢喜修习禅定的，有禅定的种性在的。再来净薄烦恼，诸盖轻微粗重理落，自远离处思量之意，心不即为诸恶寻事之所缠扰。再者性薄烦恼，就是他的烦恼习性非常的轻薄。诸盖轻微，盖啊就是烦恼，指现行来说的而他烦恼的现行情形啊非常的轻微不大会起烦恼，而且啊粗重磊落，这个粗重指烦恼的种子粗重就是种子，烦恼的种子非常的磊落啊，因为磊落啊，所以它不易啊产生现行自远离处，到了极静的地方呢，他内心思量法意啊这一念心呢不被这一些粗重的这个极就非常粗重的诸恶行思，恶行思啊，行思就是觉观啊诸恶觉观啊之所这个缠缚干扰。有什么恶觉观呢欲觉、嗔觉、害觉三种的恶行思不被这些恶行思、恶觉观呢之所这个缠缚干扰这禅定的种性，它的相貌就是烦恼非常的轻薄，非常轻薄再来离其厌品，尚能速疾安住此心，况于清品及中庸品，若见若闻有苦众生为种种苦之所逼恼及大悲心，以彼众生随力方便拔济，令离众苦，以诸众生性之乐施，利益安乐，
亲属衰亡、丧失财宝、杀虎、禁闭及驱病等诸苦难中，悉能安忍。其次啊，在说明呢、啊，他对于外在的境界，这三类的众生当中呢，所谓的冤家的、亲友的、中庸的，他对于这个冤家的这个众生呢、啊，尚且能够速即的安住在慈悲心，也就是说呢，成就禅定种性的人，他能够对于冤家呢释放出善意。虽然你对我不好，但我还是希望你能够离苦得乐。对于冤家尚且如此咯，何况呢？对于亲属的还有中庸的这一些境界啊，这些的众生，当然可以啊，升起这个慈心，安住于慈心。或者见到，或者听到啊，有苦难的众生呢、被种种的痛苦之所逼迫呢，恼害啊，他很自然的就升起大悲心，要拔出他的苦。对于啊，比有苦的众生呢，谁能谁力啊，方便啊，善巧方便呢、啊，就是要拔起他，使令他离开众苦。对于啊，诸有情众生呢，性自乐死啊，欢喜不死，欢喜不死啊，利益众生呢，使令众生能够得到安乐。也可以说呢，修习禅定的这一种，他的慈悲心呢、希望众生能够得到安乐的心，他就特别强，因为平时呢也修慈悲喜舍数量心的。假使呢遇到啊亲属衰亡啊，或者呢他们丧失的财宝，乃至或者自己啊被杀、被戏服或被禁闭，以及啊被欺病等等种种的苦难呢、现前的时候呢，悉能安忍，也都能够安忍呢、这个心呢、特别寂静。这是说呢，一个有禅定的人，他的特色呢，就是说他内心当中有法宝，对于外境的这个执取啊，非常的淡薄，非常淡薄的。所以啊，外在的境界它是怎么样的变化呢？对它的干扰非常的轻微，因为啊内心有禅定的摄持，有定力的摄持，这是呢禅定呢种性的相貌，种性的相貌。其次呢，再说明呢这个第二段。他禅定的功德相，其性聪明，依法能受、能持、能施，成就念力，以久所作所说事中，能至记忆，亦令他意。说呢，他现前这一念心呢，这个明了性呢特别的敏锐啊，特别的敏锐。对于佛法来讲啊，能受，受就是领纳啊，成就禅定呢，对于法义的领纳特别强啊，特别强。能持，不但呢能够领纳，而且能够意持，不会忘东忘西的。能施，不但呢能够义持，而对于世间上的事情道理呀、他能够很深入的维系的观察思维，能受、能持、能施。大智论当中呢，龙树菩萨开示啊，说呢，要是得了禅定啊，第一个应该修陀罗尼，其次才修神通
要修陀罗尼，因为得禅定的时候心特别寂静，他的敏锐性特别强。修陀罗尼，陀罗尼啊，这个书啊，书本拿起来，这样啊，扫描一遍，接着第二遍再扫描一遍，他从此啊，生生世世不会忘记的。陀罗尼，有禅定是这样哦。那么禅定呢，因为我们死亡了会失去的，但是陀罗尼生生世世不会失去的，所以得禅定的时候要先修陀罗尼。这是龙树菩萨在大智度论当中有这样的开示，为了教化众生的方便啊，接着再修神通。接着底下讲成就念力，他能够呢，对于佛法能受、能持、能施，所以能够成就清净的念力。念就是铭记不忘。对于很久以前呢所做过的事情、所说过的话，能自记忆，他能够很清楚的记忆它，记得很清楚啊。不会像我们平常呢，事情过了，一下子忘了，也忘了前面讲什么话的，他能够自己忆念，而且能够使令他人呢也回忆起来，把这个事情呢，过去的事情讲出来，说得清清楚楚，让对方也能够回忆起来，回忆起来。如是等类，当知名为菩萨净力波罗蜜多种性相。所以呢，如是等类，像前面所讲的，记住禅定的因相、禅定的果相，我们应当了知，这个就称作菩萨净力，这禅定呢波罗蜜多种性的相貌。那么这是说明呢，我们的内心的相貌呢，大方向啊有两种。第一种是很粗重之性、粗重性；第二种是堪忍性。粗重是什么相貌呢？粗重就是昏沉掉举，平常是这样打妄想，打妄想啊，打妄想停了就开始啊打瞌睡，打瞌睡完了又开始打妄想，没办法把妄想啊跟呢昏沉呢停下来，所以啊没有用心去对治啊，那修行啊不容易进步的。做了很多的功课呢，业障也是很重，那一念心呢，对于法义的领纳、受持、思维，这个力量呢，非常的薄弱。听法是听了，但是吸收力差，有很多人呢，有很大的错误的想法，认为啊，年轻啊，要享受，难得嘛，年轻。要享受啦，年纪大了再来修行，其实啊，年纪大晚年的时候修行啊是不容易啊，因为年轻的时候呢，内心的妄想累积在欧来也是太多了，要费很大的力气啊去清理掉的，但是呢，这个对于过去的妄想当中呢事情啊等等呢，经常会想到啊，这活在过去的妄想当中呢，怎么修行？听法，听是听了，听不进去啊。所以理论上啊，年纪越轻，修行的本钱越好，占便宜。因为啊，年纪轻啊，虽然有习染、世俗的习染，但是还是比较轻。有的思想单纯呐。对治妄想啊，事半功倍啊，所以平常呢要培养极静的力量，做什么呢？要做定课，
做定课。定课就是培养你极静的力量，念佛拜佛的时候，你要特别用心的去调你的心，调你的心。忏悔业障是一个，来调心，专注。要学习啊，这个拜佛当中的善巧方便，念佛当中的善巧方便，你要学习，来去调心的。平常呢，要培养啊极静的力量啊，来调这个妄想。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呢，无论呢或者持咒念佛或者拜佛，它所产生的功效啊、力量啊才大，才好的。我们呢，将这个禅定度、禅定的自信、禅定的差别啊，大力啊加以介绍过啊。那我们看呢，时间也差不多啊，也差不多了。我们的借条的部分呢，就留着以后再说了哈。我们的时间也差不多了，这安居的课程，就像安居的课程，到今天呢就是最后一堂课，再来我们就停课了，还有半个月的时间啊。我们希望呢，这道友们，希望大家接下来安居啊，我们还没有安居圆满哈。只是课程暂时的停下来，这后面的时间呢，我们还要继续的用功，继续用功，那以我们的用功的功德啊，回想我们现前的全世界的灾难呢，火灾、水灾、疫情，这个时代当中啊，灾难特别多，我们要关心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呢，今年的灾难更多了，更多。所以啊，我们必须要有大的功德力啊，去回向，所以希望大家，我们佛弟子，其他的当然呢，能够行善业也是有帮助。那么我们佛弟子呢，我们希望大家能够精进的在法上用功，以这个功德呢回向。这个世界啊，这个灾难啊，能够早一点解除掉，大家能够安居乐业啊，那这个是非常要紧的，我们最后面呢，那么祝福诸位身心安乐，道业增上。这个课程就讲到这个地方，其他的我们就等着这个开课的时候再继续说明。向下文长不以来日回向。